在地营业超过25年，位在台北市知名的杭州小笼包店，去年曾荣获米其林必比登推荐美食，不过却爆出跟税务员合作，涉嫌利用第三方关系逃漏税。检方起诉我们，没有被起诉吧？国税局前往稽查，当然什么都查不到，因为已经有人事先通风报讯。因为国税局一名蔡姓税务员，从2018年2月起，一旦知道同事要去查杭州小笼包店的税，就会事先用电话通知一名顾问管理公司的科信负责人，说空袭警报来了，然后再由科信负责人转达小笼包店做好事先准备。另外，在2019年，他也用类似手法打给一名中信记账员，说台风来了，要做好准备等暗语，让记账员转达给另一家知名的中药老店庆余堂。蔡姓男子坦承，在国税局查缉之前呢，他都会先透过管道来通知这两家业者。不过法院追查发现，他们彼此之间并没有对价关系，他也没有从中拿到任何的好处。因此呢，依照公务员泄密法判决蔡姓男子徒刑5个月，同时得一科罚金15万。至于顾问公司的科信负责人跟中信记账员都处2个月徒刑，得一科罚金6万。我们国税局这边原则上都是请稽查同仁在执行家案稽查的任务的时候，都有要求要说有严守保密的责任啦。然后原则上是禁止对相关的营业人或有外泄的情况啦。当然，我们也会严加的控管事后的一些事前或事后的一些加强控管作业啦。蔡姓税务员住家办公室查不到不当金钱往来记录，但这几通电话来的奇怪，国税局才会起疑。透过第三方类似断点模式泄密查税案，就算没有明确对价关系，现在也被惩处，得缴交罚金给国库。东讯副嘉金黄书伟在台北报道。